今天来修个雨刮长喷水旋翼啊，它这个工作的时候就这样子的，松开开关以后，这个白色的滑键回不到位啊，导致一直喷水啊。我这边画了个记号，看到吗？我们让这个白色的滑片和这个我画那个记号持平就 OK 了啊，很简单啊。这个以前修的那个方法有点麻烦，拿上尖嘴钳，抱上开关。用尖嘴钳往这个方向扳啊，但不能扳太多啊。扳完以后，我们把这个滑片装上去，刚好到这个蓝色的记号这里就 OK 了啊，装上就可以了。假设装上你喷水的时候它雨刮不动，说明你扳过了，就往回再扳，拆下来再往回扳一点就可以了啊。这个把线全部插上，电路板装上就 OK 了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